随着摄影器材普及，许多民众都会用手机相机记录生活点滴。台北市公用频道每年都会举办影像人才培训课程，今年受疫情影响，以线上直播方式举办。两天的课程传授简单的摄影与剪辑概念，以及如何用影像来说故事，并且使用 APP 来剪辑影片，希望培训一群种子，将公用频道媒体禁用的理念传递出去。所以这个频道不会去关心什么国家大事啦，会关心这个全岛性的议题，其实不重要，并没有那么重要。但是你们家，譬如说我们家的庙会，或者我家新开了一个老人的才艺班，老师教得很好，或者是我们有一个公托的问题一直没有被反映出来，这些对你们的生活琐事里面的大事，其实也就是社区的大事。那有些电视频道希望看到是这个社区的声音。好，所以呢，其实它关怀的特色就是对社区的人物的关怀，维护地方的特色，然后希望社区民众主动参与表达意见，带动社区文化，凝聚社区的意识。那这个台北市的这个特色呢，其实是以社区做中心，那么有一个比较学术的名词就是社区主义，就是以社区作为最重要的中心。那这个跟高雄跟台中都不太一样，虽然高雄跟台中也有这个有线电视公共频道，可是他们其实，政府运用的比例还蛮高的，那台北市是首善之区，那我们的推展的特色是在各个社区的发生。所以你如果是社区大学的学生，或者你是社区里面的某种这种活动的主办人，或者社区的关心者，你现在多一个工具，多一个宣传的管道，可以拿起摄影机来拍一拍这些活动，分享给其他人。好，往下走。好，所以社区议题是优先的，就是你就是社区节目的制作人，然后呢，你的在地观点胜于就胜于一切，就是你一个在地人来讲的事情，比如说对包含连对于古迹大老树，疏通地方事务，然后你的观点是超过政府的观点，所以基本上你可以跟政府对话。那条路要拆，怎么改善交通？其实政府提的可能都不对，你提的可能是对的，所以你可以表达这个观点，然后你表达人事、食物、情感、文化、风趣，但是呢，这些事情呢都需要透过讲故事的方法，所以故事的发掘很重要，好，再来呢，因为我们毕竟还是一个电视频道，所以是影像，它是影像说故事，所以你得学好影像的力量，你的故事得靠影像。我就要鼓励各位请认真上课，好吧？因为在这个频道里面就不是像民意论坛写文章上去投稿，你投稿的东西就是你的3分钟、4分钟的东西，你的笔就是摄影机。课程中所完成的影片作品，还可以参加台北有影三影片甄选活动，也欢迎一般民众在9月15号前上传自己拍摄的影片，首奖高达80000元。详细讯息可上活动官网查询，欢迎民众踊跃报名参加。记者林习惠台北报道。